就像刚好有同学啊，他的状况是这样，就是说这个原子撕裂哈，比如说你们很喜欢打完对不对？按个空白键，那其实空白键哈，在比对的时候，它也会把它加进去，所以启动表单有没有？你会发现，哎，奇怪，出现什么？正列索引超过正列索引，那你看一下，哎，奇怪，原始撕裂，像刚刚我就确定，哎，不对。就回头看一下，有没有？这边哎，原始撕掉，好像一模一样啊，奇怪了，为什么？哦，后来点两下之后，再 check 一下，你会发现哇，这个地方有没有？居然有个空白键，这种问题其实说真的哈，还蛮不容易 check 出来的，所以养成好习惯，尽量你无论是工作表哦，或者是其他什么什么元件上面呢，你不要习惯上就是。名称上面最后就给它加一个空白键，那如果加一个空白键，哇，完蛋了，因为很难找哈、哦。那还好，这个地方哈、哦，根据我的经验判断，应该是有不一样的地方。哦、后来哎，我游标一上去，发现哦，就是有这个问题，所以这个地方也顺便跟各位讲一下，只要你名称没有错误的话，通常是 OK 的。好、哦，第一个，第二个，如果说各位的那个哈、哦，有些同学速度比较慢。打字速度比较，这边有程式码，啊，各位可以开启，旁边有右下角有开启的，那你可以开启之后哈，斟酌去找一下，我们刚刚下拉清单这边就在这里，程式就在这里哈、哦，那可能要找一下，因为啊，等一下那个像按确定键之后有新增，脚记新增一笔，这边有些程式码都在上面，你可以稍微找一下，应该都可以找得到，好、哦，那、啊、你可以斟酌 Ctrl+C、Ctrl+V， 当然会。快一点点或者有些同学动作比较稍微慢一点点的话，稍微参考一下，至少你可以把它跑出来哈。OK， 第二个、第三个就是说，我们启动表单之后，我希望怎么样？选一个小单小数量给它20个好了哈，然后地区选一下。好，做完之后的话，小记要自动产生。好，按确定，按确定之后，第一个是小记，第二个是怎么样？把这五笔，因为有一个小记嘛，这五笔是要新增到什么这个范围的最下面，因为等于是把 Excel 当资料库。第二个动作，第三个动作我还缺什么？因为我这边只有，总共 B 到 F 嘛，哈、哦，那还缺什么编号？所以最后一个要把它自动编号。所以按确定之后哈、哦，我希望能够把刚刚的三个动作做完。一小记，所以按确定。二小记出来对，二的话呢，就是这是第一步，好、哦，所以其实很简单啊，把这上面两个抓出来没有，相乘，再把结果丢到这里面来，对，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呢，就是把这五个资料怎么样，分别写到这边来，好、哦，这第二步，第三步就是再把这边增加一个新的编号。三个动作，好，那我们分别来看哈，怎么做会比较简单啊？其实慢慢各位要熟悉了哈。其实这样的方式就可以把 Excel 当资料库了。其实你会发现 Excel 就一个资料库了啊。以后你再新增一笔，它不就又再一次、又再一次、又再一次？那等于你就是用输入。那它的好处当然就是你的焦点就在这上面，也就是如果你设计好之后，你给其他人使用，它就会。focus 在这上面，甚至你可以开启 Excel 档的时候，它就是跳出表单，不要给它动其他的东西。那这样的话呢，比较不会造成一些资料的什么错乱，因为很多人很无聊，就会乱动里面的资料或者乱看里面的资料。那如果说呢，你可以把它焦点都锁在这里的话，反正它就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比较可以避免掉一些不必要的麻烦。OK， 好，那这三个动作怎么做？我们逐一来看哦。第一个，我要怎么样把这两个哈、哦？这两个相乘结果放在这里，那基本上这个部分呢，你们必须要有这个观念，就是说我们回到这边的画面好了，这个画面上面也有，就是第一个我们是这个画面 ，OK 好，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动作哈，基本上小记就是小记的这一行，你们看我一的部分小记，其实。这一个的名称叫什么？这个名称叫 LBLD， 对不对？它有个属性 caption， 这个 caption 哈、哦，那我要把上面两个东西相乘，
放在这里面来的话，这边就要把它放在前面，因为它要输出嘛，有没有？前面的话是要输出，这个观念跟在Excel 里面输入是类似的哈，就是说我要输出的放在前面，它就是叫LBLD， 它里面有个属性叫 caption， 然后呢，我要把什么呢？这个是 TSTP 对不对？点 test，点 test 就是里面的值。 那因为呢，里面的值是一个数，一个文字。文字如果要转成什么？转成数字的话，我们可以用一个转型的函数，叫 clong 哈。 clong 的话呢，就是我把它转型为什么一个整数，啊，用 long 了哈，比较避免掉。如果你用 cint 的话，有可能它 cint 最多到6万多而已，6万多可能会超过那个范围，所以我们用 cln，ln 实际上就是。 劝举把它转换成什么？转换为一个长整数的意思啊。然后呢，长整数之后的话呢，再把后面这个是 TSTC 嘛，这两个都转为长整数之后再相乘，乘完的结果自动帮我丢在哪里？丢在这里来 ，OK， 所以第一个小记就完成啊，小记其实就一行而已。第二个是怎么样呢？我要新增一笔资料到哪里呢？到后面的 Excel， 那我要怎么知道？哎，我该新增到 哪一笔记录呢？所以我必须要侦测嘛，对不对？那要怎么侦测呢？首先的话，各位可以用那个，第一个就是说，我这边还也可以用什么？用那个 range， 从 B1 的那个储存格，有没有按Ctrl向下，它一样会侦测它的 row， 你就把它怎么样加一就好了。侦测到之后，比如说，因为我这边侦测到这一列，对不对？ 那这一列就是1246，1246呢？哈，那我这个 R 指的是什么？我要放在哪一列？那因为加一是说我要在这个位置的下一列，下一列就是1247增加一笔记录，把它写在1247这一列。好，那底下啊，特别就这边有多一个判断，判断什么呢？如果 range B2 等于空置串，啊，什么意思呢？ 就是说呢，如果你这个资料哈，第一次使用的时候，只有什么？只有栏位嘛。栏位不就是只有第B 就是上面一列，第一列有资料，栏位名称嘛，对啊，底下都空的。啊，如果这种状况的话呢，那 R 等于 2， 为什么 R 等于 2？ 就是从第二列帮我开始新增资料的意思啊。所以这边会多一个新增资料的多一个判断。这个判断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如果第一次使用 这个资料库的话，那我们就从什么？从第二笔，就是从第二列开始，反之的话呢，去侦测它现在最后一列再加一，就是下面一列嘛，哈，比如侦测到1247好了，那下一次要增加就是什么？1248，哎，再帮我从这边新增一笔记录，对。那我要怎么样把资料放进去呢？基本上哈，可以用 sales，有没有 sales 啊？它一定会跟你要一个列。列的话就是从这个 R 有没有啊？因为我已经指向 1248了，对，所以呢哈，它的 B 栏到 F 栏就分别是怎么了？一个萝卜一个坑嘛，把这个放到 B 栏，对不对？把这个放在 C 栏，以此类推，有没有？啊，这名称的话就是，如果是 combo box 还有这个 text box 哈，都是后面属性叫点 TST， 啊，如果是什么呢？ 如果是 label， 很抱歉，这个地方特别重要，它叫点 caption， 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就是属性啊。那主要是什么？把里面的值抓到什么呢？抓到这个储存格去存放进来。OK， 那第二个步骤呢？哎，我们就完成了。所以第一步小记，第二步新增资料，有没有？那新增资料当然比较复杂一些些啦，不过也应该还好了哈。就是说主要的流程，我想各位应该都知道。 大概这样的流，那第三个就是说哈，我们再来是说增加什么？增加个编号。那编号我要怎么产生最简单？其实这边的话哈，我就利用什么？当然第一个我还是要写到 sales 的 R 一样是同一列对吧 ？R 列就是最下面这个增加的这一列对不对？然后呢，哪一栏 A 栏等于什么呢？等于那我的这边的方法是什么？就是哈偷懒一下，就是。 因为刚好上面不是有个编号，那这个编号怎么样？这个
更正一下，应该是 R 减一，因为它这边有个规则哈，我们的 R 刚好，如果说要放在这一列，我们是从第二列开始，所以呢，我们得到了 R 减一之后的话，有没有减一之后？更正一下，应该是 R， 我们这个是从 sales 哦 ，sales R 减一列 ，R 减一列就是上一列了。更正一下，应该是啊，对，就是这个的上一列，就是这个。我们去抓这个里面的值，一样 A 栏有没有？就是把上面的这个储存格有没有？再抓过来之后怎么样？再把它加一。好，所以其实我这边的逻辑是抓上面一列的这个值，然后把它加一之后，再利用什么呢？利用 format 的这个函数有没有把它格式化？格式化成多少？格式化成4码。啊，这个前面好像有讲过，格式化成4码，再把它写到这个储存格里面，这样就得到一个新的编号了。那最后的话呢，我们游标希望怎么样停在最后停在这里的话，那我就怎么样把 sales r 点有没有这个地方 A 栏的这个位置，好。点 slash， 那游标就放在这里了。所以我们来再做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啊，总共三个动作了哈。第一个，我们先再选一个啊，其实应该最后还要把它清空了，不过这个可能要再写一下。比如说我这边输跳出来，然后这个地方30个，好，然后地区的话换一个好了。好，那我要做什么？把这两个相乘放在这里，加一笔，并且游标增加一个。编号，然后游标再放在这里，按确定试一下，好 ，OK。第一步的话呢，这两个相乘出来了。第二个的话呢，把这些资料放在这里，再多一个编号啊，编号从上面这个加一之后写过来的啊。最后游标有没有？一定是放在哪里呢？放在这里，好，那没有问题 ，OK。其他的话呢，各位可以再试试看，换一个查，然后40个，再试一下，确定有没有游标还是放在这里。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好了。那利用这样的方式哦，我们就可以把表单，就是相关的输入端哦，就放在表单上。那 Excel 这个时候就变成资料库了，也就是你输入，将来出来的资料哦，你就可以做后续的处理了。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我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那有三个步骤哦，那三个步骤的画面哦。也在那个云端白板上面，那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哈，云端白板的07自动流水号有个确定的这个部分哈。